望的人上盖水，希望永远看小水。上水我是九川，我是淡水边，咱的阿边啊。这个节目是每礼拜的早起十点进行到十一点，阿边来主持。今天你九川是做特别来宾。请阿扁先生吼、来甲咱的全国所有的观众啊、甲听众朋友来问一个安。各位听众、甲观众朋友，大家高早，大家平安，新年恭喜，大发财！阿扁啊，第一摆来主持，每礼拜日上午十点到十一点，有望上水的。节目非常欢迎咱大家的收听加收看，非常感谢有这个机会。不过我真正足紧张的，一世人第一届，将来唔捌过的经验，所以我需要学习的所在还阁真多。我会记得伫第二次世界大战。上界有名的一个广播节目，就是小罗斯福总统伊的炉边谈话。今仔日予我的感觉，咱无航路，但是毋是炉边谈话，爱叫做川边谈话，因为顶港有名声，下港有出名，台湾广播界的教父石川董事长。阿扁啊，坐伫伊个身躯边，啊，即就是川边，所以今仔日节目那像川边谈话同款，真正有够紧张的，压力有够大的，所以我需要学习，我唔敢讲要来访问咱石董事长，广播界的教父阿扁啊，这位菜鸟啊的广播员，我希望讲石董事长会当来我牵加一下。所以今仔应该由咱石董事长来我访问，啊，唔是我来访问咱石董事长，拜托一下。哦，是，就是啊，大家听到阿扁啊吼，真正足谦虚吼。啊，事实上讲吼，石川那访麦已经真久啊呢，我今仔心情吼，有哪甲阿扁先生同款嘞，啊，心肝头皮薄菜吼。但是因为阿扁啊吼，伊讲伊要拜我做。施工啦，啊话袂晓讲，拢讲做施工，施工甲施工就差真远吼。啊，我想讲吼，私底下讲的吼，无准算。来，今日伫即个咱节目中啦，我公开吼，来较占权啦吼。啊，我就接受着阿扁啊吼，啊伊讲即句话啦，我做伊的师傅，就我多年来从事广播的经验啦吼。啊，我想讲，因为阿扁也毕竟较清楚，啊，所以吼，即阶段先由我来开场，啊，我来请问阿扁啊一挂问题，安尼好唔好？安尼好哦，好、哦、好、哦。啊，我若过关，我倒互我主持。哦，有你哦，有你哦。好，那讲到阿扁啊吼，一生传奇精彩，啊，佮戏剧性，吼、哦。阿扁啊，伊无家世，无背景，无血统，但是阿扁啊做甲总统。哦，有一点我想要问的是讲，阿扁总统，你敢捌想过讲你会去做总统？敢捌？哦，这是世人从来唔捌想过讲我有机会来做到台湾的总统，这真正是意外。哦哦，所以较早都从来唔捌做过这个梦想的，对啦。唔捌。啊，所以讲人生啦，有足侪偶然。哦
啊嘛，有足侪必然，反正就是人的命运吼，唔是咱家己咧决定嘛吼。是啦。除了靠着后天的努力以外啦，有时啊冥冥中早有定数，吼，应该是安尼讲吧。是啊，是。那么，我定得讲一句话来形容着阿扁啊先生吼。我讲阿扁啊吼，伊是靠努力，啊一步一脚印啦吼，一直爬，一直爬，爬到天堂。最后对天堂跋落到地狱，但是我甲阿扁啊熟识，有几次机会甲伊啦做伙食饭，我听阿扁啊在讲一寡细事啦吼，我从来毋捌听过阿扁啊有任何怨言，毋捌讲吼悲观过，啊，感觉阿扁是一个吼足乐观佮进取的人，尤其伊讲过真侪人生的故事，吼真侪即社会经验。我感觉讲拢，这是足好足好诶题材啦吼。如果会当互咱全国诶即个听众啊，甲即个观众，互咱全台湾人会当来吸收来做一寡咱诶教材吼，对咱做有正面诶意义，真正做有建设性诶吼。所以我感觉讲，大家有福气会当来听到阿扁吼，伊另外温暖诶一面啦吼。啊，我要请教阿扁啊，就是讲。你这种的遭遇的经历，你今仔老实讲，你敢会后悔？后悔讲你过去选择这条路？啊，真侪代志，唔是讲个人会当选择啦。嗯嗯。哦，啊，真侪差不多，就是被逼也好，或者是讲时间行到迄个坎站，啊，可能就是爱安尼。来做一个啊选择，哦，啊当然，即个姐姐甲咱石川董事长学习的所在，我知影讲你的座右铭啊，哦啊有两句话啊真重要，哦第一呢，就是你也看过即个咱讲管理大师，哦彼得啊，来杜拉克伊的名言嘛吼，啊做好对，啊做好好，对，哦啊包括你的老师嘛吼，哦啊。就是讲啊，你安尼到参加会当行入去广播界吼，嗯，哦啊，这个黄志清老师，对，哦啊，一直啊你勉励讲，唔做规气卖做，啊，若要做，就爱做上介好诶，对，哦啊，我也相信我诶人生，哦，甲咱这个石董事长，哦，你诶座右铭当中有学习到就对啦，嗯，啊，当然我嘛看到你诶故事馆吼。内底有一句话，我印象真深刻，啊，这嘛是我人生的哲学啦。哦，啊，就是讲，哦，这个骨力打拼无疑论，哦，啊，总有迄个迄种暗暝日头光。对。啊，我相信，啊，这嘛是我的人生的哲学。啊，所以咱有姐姐同款的这个所在，啊，这拢总是向咱这个啊石董事长，哦，我讲啊叫做人生的传奇。啊，你嘛是足精彩的，对。哦，啊，我也相信讲阿扁啊，细汉过安怎惨，嘛无你的惨啦。我起码我阁会当继续读册。哦，啊，你呢？哦，啊，到初中的时阵，因为学费交袂起，哦，啊，因为细汉的时阵，常常学费交袂起，啊，去予老师啊，你罚徛，啊，你若感觉讲啊，足歹势，啊，大路唔敢行，行巷仔路啊，返去厝，啊，我阿扁啊，阁唔免安尼就对。哦，我诶厝内是大人，阁会当借钱来互我注册着对。哦，啊，所以你看你遐尼少年，哦，初中，哦，啊，十七岁，哦，嗯，啊，你着安尼出外，哦，啊，来学即囡仔工啦，嗯，哦，啊，即我嘛免经过咧，哦，啊，所以你讲惨，我嘛是足迄个迄种对你更加阁钦佩，讲啊，你比我阁较惨，啊，但是你诶成就伫即个广播界。哦，安尼五十档，真做大家非常娱乐的教父啊，确确实实，真正我无算啥物，顶多是爱向咱石董事长来学习较多。阿扁吼，实在足客气吼，啊，我也想袂到讲阿扁啊对代志吼遐尼啊细心去做到。哦，像我的故事，我本来是特别招阿扁啊吼来比较一下，因为阮拢是善良子弟。生活伫出世伫迄个五十年代足歹趁食的时代，
因兜散，啊，阮兜嘛散，本来我要笑，你更加散，更加散。我本来想要笑，啊，变下来比较讲吼，散较散吼。安尼，我想讲好无？咱已经开讲有十分去啊。我想讲先来听这歌，缓和一下了后吼，咱再来进入第二个议题吼。咱等下来比较讲，什么人较散，啊是安怎散法，和咱全国的这个观众甲听众吼，知影讲。哎、欸，咱两个有足侪命运同款的所在吼，好无？啊，咱、啊、先听条歌，啊，再休困一下吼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有梦的人上盖水，希望永远伴相随。
卖您所收听、收看到，就是有梦上水，每日拜日上午十点到十一点所播出。我是阿炳啊，我是石川。今日哩足欢喜吼，会当陪阿炳啊，伫遮开讲吼、哦。那拄只我咧讲吼，阮共迄个年代出世，差不多伫五零年代，迄阵啊是物资非常的缺乏。台湾人迄阵差不多，大家拢总家家户户真善食较济。啊，我要甲阿炳啊比，就是讲吼，到底是安怎？吼、哦，伊嘛是甲我平善食。啊，伊哪有法度吼？对小学伫读到大学，啊，我是吼、哦、小学毋免开钱，但是我到初中了，啊，我一个老师吼、哦，沈清明老师啊，啊无代无志帮我出个报名费，阮家连报名费都无材料报名，要考初中，我迄年代爱考初中，啊，你要报名一定爱报名费，迄阵的报名费我印象敢若十几块尔，无材料，啊，我迄个老师吼、哦。就是我国校老师啦，沈清明老师吼，伊帮我报这个，立这个报名费。啊，我定甲我老师讲吼，你就是甲我送去初中，去学校受着折磨，啊，折磨出锻炼出我今日意志，我才知影讲石川路无退路。啊，我这好奇是讲阿炳啊吼，你小学一直读会当读到大学，安尼比起来，恁家应该阁比阮家较好吧？哦，啊，当然。起码我的四大人吼，三级平民，啊做工，吼啊做佃农，啊做人的长工，哦，啊搁加减有一个收入，但是实际上读册的钱拢总借来，哦，拢总是去借来互我读的，啊搁有当借，哦，对，啊话真正借无，啊阮有当时啊咱爱借这款，人讲放贷来啊，哦，高利贷的对。哦，啊，借这款档来给我读册，啊，我才会无认真读咧。阮兜迄阵啊吼，连米都无，真正食饭拢有困难，有出问题吼。啊，所以我先啊，家己知影讲，石川啊一生吼，我比人较全部退路，因为迄阵阮啊伫学校吼，老师拢甲你罚站嘛，啊，起来到最后，大家拢落去啊，剩石川在徛。一定上少徛两礼拜，真的没有办法。迄阵啊，细汉咯，我讲自尊吼，像迄他妈迄吼，迄个他妈食到安尼支离破碎吼。所以迄阵我就感觉讲，哇，我乃只悲惨，我无退路呢吼。所以你爱家己吼，啊，奋发图强吼，爱像阿炳安尼吼，爱安尼会使讲力争上游啦吼，爱靠家己去拍拼。啊，其实啊，你讲食三顿吼。韩志谦，啊，你讲要食一个米啦，吼，白米饭，哦，啊嘛是爱去切，爱去削就对啦，爱去嚼啦，吼，啊，我也是细汉，不管迄个种吼三顿，我的老母咱先去用，等于讲先俭啦，哦，啊了，咱就阮老母就用伊的抹粉的粉饼吼，啊写在边门边，啊，所以我讲。那一面写满阿拉伯数字的墙，哦，拢从这两三事，啊，阮老母都唔捌字，啊，但也写这两三事，但是伊知影，拢总是欠人的孝单就对啦，哦，就是细汉就安尼大汉，所以我也感谢，感阮老爸老母，伊甘愿借钱给我读册。我听起来吼，其实我感觉讲阿炳啊吼，阿个比我较幸运，对，因为阿个有得借。哈哈，真正话真正无得借啊！阮倒无，完全无可能。啊，你讲即款迄个党内你借袂起啊？哦，我迄阵阁有党内咧借哦。我印象就是拢总无吼。大家拢知影讲阿炳啊，非常的友好。我有一个印象吼，听讲阿炳你在乐来时阵，曾经原来是为恁妈妈有写一块歌，敢有影？哦，阿母的目屎啦。哦，啊，迄块歌敢有尾啊？敢有出版？有。有，我有对外有发表啦。哦，啊，无再来吼。无啦，后摆有机会再报出来。哦，这真真是。我搁听一届，我啷会好？哦，是吼。所以尽量不爱听。我拄只听边咧讲啊，这歌曲我囡仔时代的一挂孩提的回忆吼，我嘛听顶吼心足酸嘞，真正目屎也叫要流落来呢吼，因为。
真侪有时啊，细汉的记忆吼，咱渐渐已经模糊，吼，渐渐拢放袂记了嘛。你拄仔咧讲着讲，啊有在写有在写，我回想阮倒是什么都没有的呢。啊，我现在讲奇怪，啊，阮爸爸是咧创啥？但是吼，这无怨言啦，因为人生中啊，个人拢有个人的命，吼。啊嘛是因为咱细汉的遮困苦，我才感觉讲吼，我们今天力争上游。咱一直抱着不服输哦，咱靠家己努力吼，啊来拍拼咱家己前途嘛吼。啊，其实吼，咱讲咱细汉善啦吼，咱也伫咱的好名就好啦。你从我阿扁啊，哦，啊阿扁啊，实在有够爽的名啦。你讲要带全台湾找，讲比阿扁的名更加爽的吼，足少的啦。哦，啊，就是啥名，嘛不是我爱四大人号的啊，因都唔捌啦。哦，啊，所以嘛是回想，哦，年过回想，伊替我号的名啦。哦，是哦。嘿哦，啊，所以陈水扁，啊，就是安尼来啊。啊，所以我嘛真好奇讲，啊，你招董事长，啊，你的名，我听想，啊，你是台湾人啊，日本人。啊，我听看了你。你的姓张，啊，都做成日本人咧，哦，啊名啊日本名咧，哦，啊到底是日本人啊台湾人？啊，若讲日本人，啊你搁会晓讲台湾上介水的声音台语，讲甲遐尼水遐尼好，哦，啊但是你的名确实就是赵川，啊伫日本嘛有赵川关，啊过去冲绳也有一个赵川市，哦，啊所以就是日本名，啊包括你的。英文名吼，哦，石川集团哦，伊是卡瓦，啊嘛是日本名咧，哦，英文嘛是日本名咧，啊，到底你是台湾人还是日本人？恁都讲我大家知影一下。哦，其实吼，唔免怀疑啦，石川那就是台湾人吼，啊，只是我可能细汉环境吼有关系，因回想起来，爸爸是一个日本精神足重的人，吼。伊细汉，我印象啦，伊做过日本兵嘛，啊，听讲是做过武长，吼，啊，阮爸爸吼，我听阮阿姑讲，阮阿姑是做过阮阿恁的乡长，啊，阮表兄是做过高雄县的副县长，哦，叫做林茂英嘛，吼，政治世家呢，阮妈妈这边的人，认真讲吼，像。这边的外公啦，伊甲伊电话联系当起伊的人啦，吼。啊，阮这边是完全对政治吼，拢无迄个参与着吼。啊，我是咧想讲，因为阮爸爸可能影响我真大，啊，我佫姓赵嘛，本姓姓赵。是是。哦，啊，尾啊，当有一天我要想这个艺名的时阵啦，吼。啊，你正名叫啥啦？就秋青嘛，秋天的青啦。啊啦。春夏冬拢都袂清啦，哦，啊，伊是想讲啊，就号艺名本来就是简单明了如何，哦，所以我姓赵嘛，啊，我就甲号做川，哦，这赵川是我艺名，啊，我本名是赵秋清，哦，一般较少知影我本名啦，吼，通常拢因为自我出社会开始做广播了后，大家就知影讲有赵川，赵川，吼。已经啊，甲本名拢袂记了吼，所以我是正港道道地地的台湾精神，台湾人。是啊，所以你讲秋清，啊嘛三点水啊，吼，对，啊，所以你川，咱这敢有啥物关系？咱你的本名，你清有三点水嘛？无应该是当时无去考虑的，干那想讲。字话愈简单，明了愈好。啊，佮听起来吼，你容易听，容易记安尼啦。咱咧号艺名吼，差不多是从这个出发点嘛。对啊，对啊。嗯，确实是在做好个名。好，啊，咱即卖吼，我想讲，迄个阿扁做阿扁，迄个咱古早人咧讲一句话啦吼，人讲好野人食命啦，啊，善良人是爱靠打拼吼。啊，你会使讲是。第一名吼，这是天才第一名啦。因为吼，有史以来要打破第你的记录的人，我感觉真少。吼，阿扁啊，由小学开始，敢是小学就开始第一名。我看这点吼，来阿扁亲身吼来甲恁说明一下，好不好？无啦，讲第几名吼，无啥物意思啦，迄有哪注释的啦。
啊，咱都认真拍拼，啊，尾啊分数做出来，哦，咱摕到冠军奖，哦，安尼嘛，哦，啊，其实我是感觉讲，小学，小学冠军奖，哦，冠军奖，冠军奖，冠军奖，啊，就第一名在冠军奖，哦，啊，个冠军过来亲自颁奖的，哦，我个印象个真深刻，哦，啊，所以我是咧感觉讲吼。第几名无重要啦，做任何代志都是爱认真拍拼嘛，都是你的名言嘛，哦，即个骨力拍拼无疑论嘛，哦，啊，要尽量，哦，啊，即马尽量读册了后会当摕到第几名，哦，迄种总是另外，人讲意外也好啦，吼，哦，啊，这是附带也好，迄毋是重点啦，哦，要甲大家共同勉励吼，哦，读第一名也无一定吼，无压力呢。哦，因为第一名也无可能阁进，阁爬袂起去啊嘛，啊，所以会拉袂起去嘛，哦，啊，所以等到压力上大，所以我是无啥肯讲吼，即摆少年辈时阵吼，亲像讲我，哦，咧读迄款第一名，我感觉迄意义无大啦，哦，我感觉读甲快乐就好，哦，过了快乐就好。但是我想讲吼，阿斌啊，你，噶毋是，我印象你小学就第一名。啊，过来你初中嘛第一名嘛，吼、哦！啊，过来你初中敢那唔是台南一中吼、哦？我迄个站中，站门中啊，就是现在满岛国中。哦，现在满岛国中，啊，过来再去读台南一中嘛。啊，台南一中了，就去读台大嘛。啊，你台大还未毕业，就考掉着全国上少年的第一名的书嘛。吼、哦，虽然阿扁也谦虚啦，你讲第一名吼、哦。唔是足重要，当然啦，人嘅学习嘅精神、学习嘅态度最重要吼。啊，是讲足无简单啦，哦，伫即个求学嘅过程吼、哦，真正无简单吼、哦。过来，迄、那个 ，OK， 我即卖吼，外口有即好好了解了解吼、哦。那么，我咧想讲。啊，变伊奋斗的过程啦，一定有真侪人生的经验，会当予咱即摆的时下的少年人吼，加减啊会当做一个啊经验吼，啊来学习吼、哦。你有想要甲咱即摆少年人吼，就你人生的经验啊来讲寡互因来参考的无？啊，其实就是骨力拍拼啦。哦，咱头壳不一定上介好，但是咱爱比人较认真，人啊，假使讲了一点钟，啊，咱就了两点钟、三点钟，你比人佫较勤勉，我相信啦，人讲勤能补拙啦，所以我承认讲我的头壳唔是上介好的，啊，我嘛无去留学，去到博士，我嘛唔是教授出身。啊！但是我会当一路安尼行过来，啊，就是讲咱有一个真清楚的目标底下，吼，啊，这个目标底下，啊，咱对家己有信心，啊，咱就认真拍拼，啊，咱认为讲只要卖放弃，一直向前行，咱绝对有一天会亲像人，我人生的经验是安尼啦，啊，我嘛相信，就是咱。就当时顶有这款精神，要做就是爱做上介好的。对对对。啊，所以我常常啊，即卖话讲啊，都超前迄个部署啦，哦，啊是讲前瞻计划啦。哦，啊，所以伫咧读册过程中间，咱都爱读家己比较着较有兴趣的学系啦。啊，卖勉强家己，哦，卖讲为时段来读啦。我会感觉这点足重要。哦，啊，我会感觉。我老母老爸唔捌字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伊袂管我，吼、哦哦、我要读一科就读一科，吼、哦、要读商的就读商的，要读法的读法的，吼、哦哦、啊要修法搁定来，吼、哦、啊老爸老母也袂我管啦，吼、哦、啊所以老爸老母唔捌字，颠倒无管我，啊好我会当自由发展，吼、哦哦、啊这点我会感觉真重要，啊只要我的兴趣来行，吼、啊读商的谈到去，吼、啊我就修法。个定科啊，法律系虽然慢一档，但是在学三年，我就考掉第一名的律师国考，啊，四年就开始咧做律师，哦，啊，所以这是一般的，大家还搁咧读册啦，我就开始咧赚钱啊，开始咧出庭啊，一参加我律师，有哪去到这个休息室哦，啊，人朋友无爱我入去啦，讲啊，你又不是律师，迄律师咧坐的所在咧，我是哪考掉的律师。
你看安尼像少年做律师，嘛是个人玩得着。所以听阿扁安尼讲吼，咱做爸母的人吼，有时啊唔免过分的着惊感吼，就是讲即卖时代人啦，望子成龙啦，望女成凤啦，哦，这是一般家长的心声。但是过度的干涉啊，有时啊勉强吼，啊，互囡仔造成压力，也不见得是好事啦吼。叫阿扁安尼咧讲吼。哎，当予咱这做爸母的人啦，一个参考吼、哦。那么人咧讲一句话吼，讲一个成功的人背后一定有伟大的人啦。咱甲阿扁来讲着人生，难免会去想着讲啊，阿扁夫人啊，吴淑珍女士哦，因为因的出身背景完全是无同吼，一个是富豪千金，是金鸡玉叶啊。阿扁也是一个吼、哦、善恰人，那么门不当户不对的情形之下，因是安怎会来结合？尤其伫古早迄个年代，迄是注重是讲男男迄个门当户对吼，这点我感觉足好奇。咱来听这歌了，大家休息一下了吼、哦，后一段咱亲自请阿扁来讲伊安怎熟悉着阿珍啊。吼、哦，因这个恋爱过程吼、哦，等下吼、哦，和咱大家分享一下吼、哦。好，来，咱今麦来听歌哈，休困一下哦。
阿扁啊，即摆咱所收听收看的节目就是有梦上水。我是石川，今仔日甲阿扁啊伫遮啊互相来开讲吼，啊讲一寡过去。啊，石川有哪真久无做节目啊？啊，阿扁是今仔日吼第一次来上我节目。阮两个会使讲无意中啊来做伙吼，啊谈一寡人生甲经验啦吼。那么现在我想要来请教着阿扁啊，就是讲。恁太太吼、哦，阿珍啊，伊是一个千金小姐吼、哦，金鸡玉叶嘛。啊，你的家世安呢？恁是当时熟识吼、哦，啊，恁有可能来结合这吼、哦，我感觉讲，真侪人有哪甲我同款啦吼、哦，会好奇，因为其实迄个时代吼、哦，因为迄时代社会足现实啦吼，讲究着门当户对，吼、哦，啊，你是敢甲伊自细汉就熟识吗？伫遮要讲之前，我要来做一个补充啦吼、哦。咱来上这个节目，是为着公益，唔是为着变动钱啦吼、哦。所以是开玩笑的话啦吼、啊，其实呢，甲阮太太的熟识，伫初中阮就同学。顶下年啦，我初中才开始。阮着顶下年，无啦，无遐早啦，无遐紧笑啦，无遐早笑啦。无啦无啦，迄个到大学的时阵啦，迄个迄个女北的同学会，啊做会的时阵，啊才开始嘛，啊当然嘛是啊约几啊年就对啦。哦是哦。嘿，所以啊咱着知影讲，咱即款的家境。咱是免怎去约人，咱无资格嘛吼，咱家己真正有自卑感啦。所以尾啊，当然我的丈人伊是真正反对啦。反对，低头反对到尾啦，包括结婚的时阵嘛，面臭面后来参加婚礼。所以你知影讲，我若伫头前行入去吼，啊，伊就伫后壁走出去啦。无要甲我见面啦，哦，你九月中间哦，啊是安尼哦，哦啊，所以咧，三讲外国人玩啦，哦啊，真正散甲人贵都掠去，啊，你讲为着疼查某囝，哦啊，千金小姐，啊那如果嫁予阿扁啊，哦啊，是毋是会过着真辛苦的这个安尼三顿的生活？所以人唔甘嘛。啊，人疼囝，迄是正常啊。啊，迄阵啊，你敢考调律师啊？你教的时阵啊，未啦。啊未啊，才考调的啦。考调应该就无意见啦吧？考调。无啦，妈佫有意见。因为最主要伊爱查某囝，来嫁医生。会当疼开。安尼，结果伊唔听话，所以到尾啊，伊包我款款的，等于。那个书本呢？很稀哦。哎呀，伊是安尼寄过来呢。啊，你无想讲迄个时阵吼，做到毕业呢，符合着丈人的要求哦。哇，我来转到来读医科，你无？啊，无啦，咱就读落啊。哦，读。啊，咱来读法律啦。哎呀，哎，对法律的印，读法律的印象无好啊。我是。你讲你咧读法律的，哪个插政治？古早吼，古早。插政治的一个禁忌啦，啊，较早的人吼，拢感觉讲第一就是医生，哇，医生是被社会非常尊敬的行业嘛，吼，哦，无怪迄个阵的思想啦，吼，啊，尾啊，迄个夫人啊，顶啊是怎啊私奔对你，私奔的啊，才包花款款的啊，哇，安尼，计算一角银嘛，无要给伊啊，伊讲你无爱给我，卖给我，哦，安尼可见咯，啊，辩论啊，足有魅力的吼。袂啊，叫唔到人啦！啊，叫唔到人。迄拢会做翁仔某，拢互相哦小欠债吼。你看嘛，歹讲吼，运命啦吼，敢是安尼？是啦，啊，种天注定啦，天注定啦。啊，计划唔够衰，有够衰就对，啊，无啊坐轮椅。哦，啊，所以咱感觉讲袂当啊保护，咱就感觉做歹势吼，啊，做见笑都对不住的，啊，都抱歉的。所以你永远会感觉对，感觉做内疚啦，内疚，做内疚。嗯，我想。凊彩人拢共款啦吼，那像阿扁的立场，那绝对会唔甘嘛，会惋惜嘛吼，啊，家己拢会自责嘛吼，啊，但是这个命运，
带来吼。这也不是你阿边故意嘛吼，啊，所以讲互相大家拢会当体谅吼。那现在吼，我听讲阿边啊足友好吼，啊，最近敢那妈妈敢咪身体无介理想吼。已经去年四月吼，跋倒入院，到即摆都无离开病院啊。哦，拢伫病院啊。拢伫病院。哦。啊，较好，啊，来去护理之家，啊，嘛是伫病院内底。哦。哦，啊，所以确确实实咧算起来啦。哦。啊，咱啊嘛感觉好命啦，94岁啊。哦，94岁。拄啊过一个年，拄啊94岁。哦。啊。所以你为着妈妈才总啊搬倒等于台南嘛吼，就近会当经常去探望嘛。要看较近啦，较近吼，起码省一半以上的这个时间啦。哦，是安尼吼，讲起来吼，阿边也是一个有哪真友好的人吼。啊，做妈妈吼，咱会当伫身躯边来给伊孝顺啦，这是咱做人子女吼的义务啊，加一种福气吼。啊，我希望伫遮来祝福着你的妈妈吼，会当安尼啊，身体吼，卖受遐大折磨吼。啊，这条是人生必经的路嘛。是啦，是啦，咱爱看开啦。对啦，对啦，对啦。哦，咱今仔会当了解讲阿炳啊吼，除了讲伊一生的奋斗吼，伊的家庭问题大概吼，就算想要了解吼，已经拢甲阿炳啊问了啊吼。我即摆哦。抓来去换阿扁啊吼，来甲我反问吼，看阿扁啊有啥物问题，伊要问石川啦吼，换我来甲回答阿扁啊的问题，安尼好无？我想讲吼，啊你安尼七少年八少年吼，都离开故乡啦吼，啊伫囡仔刚开始学起啦，啊你想讲做兵了后，我会记得讲两三冬呢，啊你就会当主持节目。啊，个迄当时叫做专性联播啦，啊，真无简单，啊，甚至讲一集一点钟尔，讲就会当赚30万的主持费，是有影无安尼？我讲给你听吼，我出道吼，我出道差不多一冬的时间，啊，迄一冬是咧学习，啊，我的学习是拢吼，家己摸索啦吼，啊，就听别人的，啊，尤其是出名诶广播人员啦，我着去甲详细听，讲伊是安怎，那会遮受欢迎，吼，伊诶节目是安怎遐侪人听，啊，我听出讲，哦，伊诶精华伫倒位啊，啊，我着甲伊诶精华捡起来，吼，啊，足侪人诶精华，我甲集中作为着我诶，敢若讲诶节目诶制作啦，吼。了，我感觉讲，我安尼做，我阁融入着戏剧，因为我本身甲黄志清学广播剧，我会晓写剧本，吼，啊，我甲喜怒哀乐，啊，甲注入伫整个综艺节目内底，所以我的节目是安那做多元化。第一点，我毋是一般地区性的播音员主持人吼，因为我会晓做戏剧，会晓讲爱情故事，吼。啊，我说一个节目就感觉非常的精彩，听我节目的人最后绝对会感觉讲，哈，时间过了那只紧，拢意犹未尽啦。哎，我认为讲做节目上要紧就是讲，你爱互听的人、看的人，一直拢感觉讲，哎，时间那只紧，拢喺你安尼讲，哦，行未当吼，继续落去安尼吼，就意犹未尽。咱就像咧布袋戏讲。玉帝分晓，请明仔再继续收看。啊，所以听我这波人吼，伊拢会期待，再期待。哦，迄个时阵，我才感觉讲，哦，我的节目方向是对了。因为听众，伊会喜欢的节目，你累积的听众就足多足多。吼，啊，我有一个一再在要求我的主持人啦，哦，甚至甲因互相经验的交换啦。我讲，咱做节目的人，唔通得罪伫掌声内底，因为真侪人人性啦，人性吼常常得意忘形，哦，这点我感觉讲主持人啦应该引以为戒。我讲一天啦，十个你的粉丝拢甲你拍电话，啊，吵闹热甲，吼，你会家己着忙叔叔啊，感觉讲哦，我节目足请足受欢迎啊，不见得是安尼，因为沉默才是多数。哦，所以
阿扁，你拜我做老师，我有哪教我吼？这多年来，我的心得啦吼，来讲给你了解，就是讲人爱努力打拼，吼，永远都抱着不满足，永远爱上进，求变求新，吼，袂使讲哦，我听着这些我就满足啊。就算46年来，我从来没有满足过，我逐天在咧求进步，这是我。会奋斗过程，然后甲大家来分享。啊，这就是我需要合适的所在啦。人更加熬啦吼，一山比一山高啦。吼、哦、啊，人更加扑啦，嘛咱扑一部分尔，也无可能讲万年吼、哦、万年的扑数啦，嘛无啦。啊，所以咱得爱知影讲家己的不足，啊，随时呢会当来学习来上进啦。哦，啊，当然我嘛知影讲，咱就当市长，哦，伫迄个时代啦，尤其咱要讲台湾上界水的声音台语是真困难啦，受着即个打压。啊，但是你的节目拢总是讲台湾上界水的声音嘛，哦，啊，所以面对迄同时，哦，的即个政策，确确实实有伊的即个压力伫咧。啊，当然卖讲台语受着压制啦，哦，要讲一个吼日本话。嘛袂使，吼，讲要讲啥物咧？食即个沙司面，吼啊，问瓦沙米，安尼嘛袂使。袂使，袂使。啊，咱得咧约谈啊。食沙问瓦，你若讲食沙司面，你有代志，吼。啊，你若讲食沙问瓦，嘿，食沙问瓦，你得爱开始，啊，无你阵啊吼，阮迄个年代吼，警备总部会甲你约谈。所以即个过程哦，真侪人唔知影，吼。伊讲台湾话吼，我若无做电台，我唔知影讲哈，讲台湾话是一个禁忌，讲台湾话是咱犯一个原罪，吼，好像咱有犯罪同款。啊，这是啊，迄当时啦，因为执政党吼，就是政府伊个政策，就是要国语政策嘛，啊，要甲台语消灭掉嘛，啊，所以其实像我的听众朋友拢唔知影讲。石川伫迄个广播的生涯啊，奋斗过程吼，我曾经去互新闻局甲我禁播一档。啊，是啥物原因？为啥物原因吼？都莫名其妙。有原因。有伊讲我开黄腔啦。哦，你开黄腔。开黄腔就袂使啊吼。啊，你像迄个大家唔知有印象无啦吼？当时凤飞飞无啊，于天啊个。诶，阮同乡诶黄西田啦，因伫那宝岛，高雄那宝岛吼，伫咧诶表演诶时阵啦吼，结果伊去用禁烟，我印象好像半当诶款，是几个月啦。诶，啊，迄嘛是伊开黄腔，来甲因处分。啊，其实迄内幕吼，伫遮迄拢过往啊，我想讲卖阁讲迄内幕，迄是会足欺负人诶代志啦吼。啊，我也是安尼。我去听听咧吼，伊报大吼，互阮听吼，我才知影讲啥。我讲，闲看苦悲哀啦，啊好看流目屎，吼，啊假看拍国假，啊狗看吹狗泪。这话我相信，若会晓台湾话人吼，伊知影这话啊，是平常咱的土语嘛，俚语啦，台湾的俗语嘛。但是因听无，伊讲我开黄腔，吼，这是我到尾啊。有人陪我去甲申诉，啊，遐报遐大起来，互我听，啊，我才听着这，啊，陪我去的人才讲，啊，这有啥？吼，啊，就是莫名其妙。咱就像人个新妇啊啦，吼，大家传话啦，啊，嫌东嫌西啦，啊，这袂使，迄袂使，所以咱一生就是经过这个过程，所以咱今仔日是安尼徛起来。我常咧形容讲哦，就算咧做广播，唔是我比人较敖，但是我就是吼。你要甲饲好死，啊！我今日唔甘话，你饲好死，我就爬起来安尼。哎，古在来，古在人精，精甲你手酸手棒嘞，我都徛起安。我拢用安尼形容鼓励我家己啊。是啊，啊，确实实啊，就是安尼一路行过来嘛，吼。是是。啊，我会记着迄当时吼，包括讲，即个人点播啊，望春风嘛，吼。对。哦，啊，你讲啊，袂当播望春风，是因为这是禁歌，人讲到禁歌，安尼讲也袂使。安尼约谈吗？安尼得爱约谈。嘿，约谈。啊，遐严格。无，迄个香我袂记哩吼。听讲要选条播望春风，我袂使这禁歌，我唔知影袂得啦。哎呀，约谈。就人讲禁歌嘛袂使的，袂使讲。禁歌袂使，去到地警备总部，伊讲。
民主国家无禁歌，即个歌就是悲观、灰色、吼、哦、萎靡不振，吼、哦，伊就是叫你爱担，爱讲即个歌就歹就对了。Yeah. 以前在迄个年代吼，那是流行的啦，出名的歌啦， yeah. 尤其台语歌才有咧禁啦，吼、yeah. 哦，啊，若是华语的吼，无咧禁的啦，吼、yeah. 哦。迄是阮迄个年代，所以真辛苦啦。是啊，哦、是。但是我感觉讲，人就是安尼啦吼。你经过打压，你才会更加茁壮嘛。哦，你爱去想办法去突破，哦，你爱去改变，哦，所以我就是安尼。所以就从咧做节目吼，其实我一直就是创新创新，我做的物件哦，我无法度讲十档，啊，十档后个同款，我不断的改变，哦。这就是讲，我做节目吼、哦，比人比较认真哦。我那是感觉讲，阿扁啊，甲我小可有一寡雷同的所在、嗯嗯，啊，所以阮两个吼、哦，有机会熟悉对话了后，我对非常的欣赏哦。啊，我是感觉讲，为人所看到的不一定真相，啊、哦，为听到的嘛不一定是真相啦。慢慢的了解一个人，也许你才会当真正看清楚这个人，哦啊，我非常同感拄只咱赵董事长所讲的一句话啦，就是创新啦。啊，因为咱所知影，吼、哦，卖讲即卖是知识迄个迄种时代，吼、哦，知识经济的时代，古早嘛是共款啦。你一路行过来，完全符合知识经济的即个定义啦，伊的内涵啦，就是创新、速度、价值，就是讲做任何代志，吼、哦，一定。爱有你的心的所在，比人更加新，吼、哦、啊，包括讲甩掉旧的迄个包袱，啊嘛比人更加紧，吼、哦、啊，上个重要，爱对人类、对国家、对社会啊有贡献啦，啊有迄个价值、嗯、啊，才通做啦，吼、嗯哦、啊，所以完全符合这个知识经济的这個精神啦，吼、哦、啊，我一世人我嘛是安尼行过来嘛，吼、哦嗯、啊，就是讲路行一款人烟稀少的路。哦，啊，我会感觉讲，其实讲，哎，啊，我七少年、八少年，我做律师，啥物唔做，我做海商专科的律师，哦，啊，别人无行过一路，啊，咱就是安尼一路，啊，其实一直挑战呐，挑战家己嘛，哦，啊，咱若经过这个挑战，咱阁大过的时阵，安尼咱自然就比人较紧嘛，哦，啊，所以我唔得讲这个创新速度甲价值，哦，啊，这是要甲大家共同来分享的这个。所在啊，这卖就是安尼嘛，这、嗯、卖就是这个时代啊，嗯、哦、嗯、啊，所以你比人较慢，安尼你就输啊、嗯，哦，啊你比人较久，嗯、啊你就去用淘汰啊、嗯，哦，安尼嘛，嗯嘿嘿嗯、对，哦，今仔日吼，甲边啊，会当伫遮开讲啊，讲遮尼济吼，会使讲励志人生啦，这拢正能量诶，哦，咱今仔拢无咧谈迄个吼，五四三，哦。啊，会当予人感觉讲紧张啦，吼、哦，袂轻松、袂爽快，拢无，吼、哦，这是足好一个回答，吼、哦。啊，希望咱的观众朋友啊，甲听众朋友拢会当介意，吼、哦。啊，伫遮我请阿扁搁再介绍一个这个节目，吼、哦，因为阿扁是我学生，所以我有义务搁甲伊讲，啊，你节目这年成本爱吼，甲你的时段、甲你的名爱讲一个，搁再予咱的。啊，一寡较清楚的朋友吼，会当知影当时来准时收看呢，吼。啊，这是有梦上水的节目，我是阿扁啊，非常感谢咱大家的收听收看。啊，每礼拜日会知影是10点至11点，啊，准时拜托大家会当继续来我指教。安尼真好，吼。诶，时间有哪差不多啊？吼、哦，咱今仔日就回谈到这，甲边啊开讲到这。在厝的感谢，微微笑广播网，无论是收看 FBA， 或者是咱长期来甲石川牵绳支持的听众朋友，祝恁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也祝福阿边啊，吼、哦，会当诶顺利，好不好？感谢施工石董事长。啊，感谢大家收听收看，啊阿扁啊较含慢，啊拜托大家会当来我批评啊指教，予我有学习的这个机会，啊感谢大家新年快乐，啊大赚钱，好新年快乐，好大家。嗯
远行千里到顶来相随。咱的青春是一段唱不完的歌。